妈妈，爸爸去哪了？爸爸上班了，一会儿就回来。你找爸爸干啥呀？今天就有人说我丑。有人说你丑，你找爸爸管啥用啊？我就想问问他，长得那么帅，为什么找一个这么丑的媳妇儿？都连累我了。有人，你别笑，我变丑不都是因为你吗？没生你之前我也好看着呢，追我的小伙都比你爸优秀，我都没心动。最后选择跟你爸在一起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人家看不上你呗，你妈好意思说呀？你别笑，你是个骗子。哎呦我的妈！